来看前英国首相特拉斯来台湾访问5日，昨是第3日。特拉斯去到台北的宁夏夜市，食蚵仔煎、米糕、和豆花。特拉斯嘛学了咱台湾的点心，有样好食。英国首相漂亮不漂亮？漂亮。我是It's the Prime Minister beauty. 听到头家俄罗和前英国首相特拉斯露出歹势笑容，特拉斯来台访问，强调爱一个甲台湾接触，行程当然爱体验台湾的夜市文化。18暗时由护航人员陪伴，在台北市宁夏夜市。Okay. Yeah. Thank you very much. Very nice. 伫镜头前食台湾点心，第一摆来台湾就真流量用滴，一喙刷一喙，干来第一间店。特拉斯就食卡麻汤、排骨酥汤，还有蚵仔煎甲米糕。In Britain, they say politicians should never appear eating on camera, so this is taboo. 特拉斯也表示，要留一寡位后了后行程，所以每一项拢无食伤济，啊，毋过也是学到台湾美食。It's very good. 暗顿食了，当然爱搁食点心，所以去到豆花店听店员解释有10多种配料添加，伊无选台湾有名的珍珠，或者是黄鱼，是往来加白木耳。我故意点的跟他一样的嘛，然后试试看，然后真的是不应该这样吃，过年应该这样吃刨冰的。虽然较无台湾人口味，啊，毋过看到特拉斯食甲津津有味，台湾有名的美食，明显成功掠到前首相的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